此时此刻，它的主人一定在天上急得团团转吧。刷到一猫咪救助的博主，接到了一个来自上海的救助委托，本来还以为又是哪个不负责任的人寄养呢，但看见小猫的那一刻，就知道这个主人一定很爱小猫。小猫白白胖胖的，身上也很干净。它的主人是个在上海打拼的沪漂青年，但是因为突发心梗意外离世。对方父母来处理后事的时候，每每看着这个与自己儿子相依相伴的大胖菊，就忍不住想起儿子幸福的脸庞，实在没有办法面对，就托付给了儿子的室友，希望能给猫咪找个好人家。博主驱车赶到时，一进门看见的便是大菊躲在主人的被窝里不肯出来，像是在寻找主人残留的味道，感受被窝里主人残存的余温。家里属于小猫的东西放得整整齐齐，就连猫砂盆都自己动手安装了一个定时排气系统。就在博主和舍友准备带走大菊的时候，它就突然很抗拒，迟迟不愿意进入宠物箱，几次后退，眼神回头望向的是主人生前在的位置，依依不舍的眼神里就像是在说：人，你去哪儿了？怎么还不回来？咪害怕。而猫咪的主人是家里的独子，妈妈还有脑梗，生活不能自理，所以只有爸爸一个人去到上海给他收尸，白发人送黑发人。回去之后还要照顾孩子妈妈，实在没有精力再照顾小菊了，更是怕看到小猫毒入私人，最后只能为小猫找到一个好的归宿，做了最后一次郑重的告别与承诺。就是说真的，你的猫我已经干的事情，就是我会好好养它，就是他留下的遗物不多，大菊算一个。